哎，大家好，这里是 Shinix 继续为大家带来怪物猎人的狩猎视频。上一期我们也是打了这个横财鸟啊，然后这期是按照计划用双刀打，这个接着打。双刀由于也是驯龙双刀，这样我们直接是吃这个，这个叫什么呢？这个我还真不知道中文是什么。总之是增加就是驯龙爆破的这个伤害。他这个爆属性伤害，再加上我们有这个有一个炸弹人吧，哎，就是这个技能是提升所有的大桶爆弹，然后和提升这个这英文版它叫史莱姆攻击，这个史莱姆就总之是驯龙身上那个应该是这个菌吧，不知道是中文是怎么翻译，总之就是驯龙爆属性那个攻击的伤害。我们有这么一个技能，再加上我们是自身配上的这个，就这个炸弹人也是提升，哎，这上面没有写啊，但是这个技能也是能提升这个伤害。总之是变现我们这个刀驯龙双刀是本身是带170，然后带上这个技能呢是提了220，这样也是增加伤害输出。然后我们接着去选那个红彩鸟，哎，好，这里，这样我们开始任务。双刀打，虽然说这把双刀应该算是，哎，我们出生在了这里，这里的话，这么走应该是到这个，就是反正我觉得这边应该是比较近，哎对，这样的话，这出去应该就是他应该是屁股朝着咱们转，这样直接是先吃一个怪力种。双刀的话，觉得可能没有片剑打的这么。人呢？我们在那边，应该是没有片剑打得这么舒服了吧？主要是，什么原因呢？就是首先，哎，直接没有打到。首先是啊，没有耳栓。看一下他，哎，这样直接来个乱舞。再来一个，好的，直接是爆掉，爆掉的话，看一下能不能输出脑袋。这个貌似是打歪了，不过无所谓了。双刀虽然说跟片刃比起来输出更高一些，但是呢，这个没有耳栓的话，还是这招可能就重要。接着游走。现在由于是木雕，所以我们打算是多是蹭点的吧，开一个躲人化防止它这个增加效果。然后呢，我们看能不能给它打下来，它直接飞跑了。哎，它的甩尾的话，应该是直接乱舞，这个看能不能舞倒啊？啊，没法舞倒。哎，这回是出了一个尾锤。尾锤的话还好吧，这个一个大便，哦，飞扑，远处应该是又在闪光，这个我们距离比较远，应该是晃不到。尾锤一个大便，两大便，再扔一个，他又要唱歌，这是唱红歌，有可能是一个愤怒的，有可能是直接，哎，果然是愤怒歌，这样。击倒了，这个击倒算是浪费掉了。尾锤龙愤怒了，这样我们还是停止输出吧，因为是尾锤的话被它这个大尾巴砸到，有可能是被晕向。哎，比如像卡洋版可能就晕掉了。啊，查查也是被砸了，哇，很危险，刚才是有可能中它这个阵地效果，跑远一点。哇，查查也晕掉了，这个。哎，怎么觉得这局跟之前打的这个比较像呢？是横财鸟是直接是飞过来，是来了一个这个吼叫。哎，尾锤龙是走了，看能不能打到。哎，没有打到，再来一下。这个要是能爆掉的话，它应该会掉下来的。哎，果然直接掉下来了，掉下来直接输出头部。这个貌似站位有点不好，这个应该是腿部吧。
再来一个乱舞。哎，他是飞跑了，飞跑的话就不用管了。刚才我也是在这个位置，他的应该可能会中甩尾吧，他的甩尾好像是顺时针的吗？刚才也是打的可能是比较就是比较暴力一些，不过还好吧，毕竟双刀目前基本上就是这种偏向于暴力的打法，中了中招就中招了，可能还是需要练习。现在我发现了一个就是可能是，哎，这个水兽你不要闹。之前也是发现了一个，就是可能是我之前的打法一直是用这个，就是输出的话尽量是用鬼人化输出，然后现在我发现呢，可能是就是平常呢用一些这个就非不用鬼人化，直接用这个普通输出会更灵活一些。因为鬼人化我发现它这个连招就是你摁一下，然后哎，你比如开鬼人化，你直接是摁一下它会有一招，然后你摁第二下呢，它直接会出一个很多的一个迷连击，哎，好，直接会打掉，破了翅膀，这样的话强制去破头。他愤怒了吗？哇，这个果然是一个瞬时针弓箭，那这样的话嘛，还是在他身体的右方吧。三下，看最后一下呢，直接是冲向前冲，这是应该是破了另外一个翅膀了。要干嘛？还是游走一些吧。这个因为彩鸟愤怒的时候，它尤其是有时候会出一些这个预兆，很就是没有预兆的这么一个轮车。哎，这个我看能不能，还是没有躲开。这招呢，其实它这个就是中闪光，就是判定啊，这个比你这个。哎，我是现在是让凯阳吧，你帮我们，哎，我是被带到了，帮我们埋一个陷阱吧，他现在正好是饥渴了。哎，这个水兽你怎么，哇，你去哪儿，给我们这儿展示你的他的屁股，这个不好，光顾了看屁股了。一个大便，再来一个大便，再来一个大便。哎呀，这个相当于是浪费掉了。浪费掉的话呢，凯恩爸你再回来吧。不想是让你把这个，现在还是稍微的稳一点了，直接是不要去输出，因为毕竟尾锤龙呢，它。唱歌我肯定要打，还是打脑袋。哎，最后一下没有拎到啊。哎，尾锤龙跑掉，尾锤龙跑的话，凯阳爸再帮我埋一个。哎，刚才为什么没有中风压呢？奇怪啊。我刚才是想看他在唱的嘛，可能是视角不太好，没看出来。过头，这个见好就收。这样子貌似是，哎，会出现奇迹吗？不会，不会的话，凯阳爸你再回来吧。这个真是辛苦你了，又让你一会儿挖就一会儿挖上来的。这样还是回到应该是，他应该是回尾锤龙那区吧？看那个染色效果。哎，没有这个。他居然是飞到这里来了，这也是一个比较新鲜，之前没有遇见过。卡央巴的话，你还是再麻烦你一下，你再买下去吧。然后呢，我们直接是磨个刀，看看能不能把它直接是坑死在陷阱。哎，水兽你不要闹，还好是磨上了。刚才哎，查着是晕掉了吗？这个怎么晕掉的呢？
神兽真是很讨厌啊。我刚才是想用这个就是鬼人布吧，我不知道，从来没有试过这个鬼人布躲吼，可这个有可能躲开吗？没有回避性能的情况下。哎，弹刀了，快闪！哎，貌似是瘸了，瘸腿的话，我们哎，这个好危险，这是在打查查吗？这应该是我多注意一下吧。就是它红彩鸟的甩尾呢，你在它这个，因为它这个尾巴不像，比如说这个吼，它是一根儿，它是等于是跟一个扇子一样，所以说你在它这个后边甩尾，这个它的甩尾会直接是给你带到，所以要往它的这个身体右方。水兽你怎么无乱无你？我这个一个乱舞啊，还死了！我还说这个水兽也太紧张了吧，一个乱舞都没有意思。这样的话，这个彩鸟也是成功狩猎。虽然我可能觉得打的是有一些血喷流吧。双刀我之前也是提过一个，就是之前我们打法就是这样，直接是比如说用这个。哎，这个突进就是突到怪物身边打一下，然后马上接这个鬼人化，然后直接是打一刀。哎，这是第一刀啊，它第二个连击我今天也发现，你再断一下，这个是就是直接会打出很多很多的攻击来，可以说是稍微一不注意吧，就会直接是摁这个连多。所以我现在也是发现可以就是不开鬼人化，直接用这个非鬼人化的状态下这个普通攻击，这个攻击还算是比较灵活一些，并不像鬼人化状态这个就只有两套攻击，摁一下打应该是一个二连击吧，然后你再摁一下呢，它会打出好多来。现在也是对双刀是理解的更多一些了吧，可能也是打到上位了，毕竟是使用次数也比较多，这样的话感觉上双刀还是很难，但是比之前感觉要好了。这也是这样，这是我们的双刀上位红彩鸟，然后希望大家能喜欢吧，这个感觉也没什么好说的。这样的话，我们是下一期去看，是这回是应该是冲枪红彩鸟。然后我们这样，下期见。